我移民回来台湾，有想过。才开始就想逃跑，从来不问未来，像个贪玩的小孩。旁白哥宝宝郑中基有想移民回来台湾六年前公干糟糕的回忆。后视镜里景色总是匆忙，沿着位置开往某个天堂，时而晴时而雨，浑浊目光故意留下痕迹，谁会追上。久违的郑中基宣布2024年3月9号重登台北小巨蛋开唱，庆祝50岁生日。海报造型特殊化妆了8个小时啊，铁粉才会发现小巧思哟。你看这个就是我之前拍行运超人的其中一个造型。对耶，他是个求上进的歌者。我现在还是在学学唱歌。对对对，没有停过练声音，练新的唱法，的共鸣位置，也是个有恒心的跑者。体力我通常都，我每一次都是跑步，我只跑5公里。一开始跑5公里，要差不多，真的蛮差不多，40多分钟，对，到现在30分钟就可以了。我没有办法去跑步，没有办法练气，因为那个时候我是在为了一部电影在。增肥，我要先拍我瘦，然后停8个月去练，练完再开始拍。那次是唱的很辛苦、很糟糕的回忆，所以那次是比较惨，所以对要来报仇的。后面又偷接电影 ？No， 不会，不敢，这次不会，绝对不会。我骗仇友3000万、5000万的。肯定不确定他的片酬多少个万，但他肯定知道爸爸是哪里人吧。我移民回来台湾，有想过。我爸台湾人，所以都有，当然有。圣诞节之前已经有来台湾带我小朋友一起过来跨年。香港的 Runner， 我女儿会出来唱歌，她自己很喜欢唱歌。其实我在家里我都在听他唱歌。我说我可能香港的演唱会不会有嘉宾，你来当我的嘉宾好不好？他说好。其实他喜欢音乐，他喜欢唱歌，但是他不太喜欢表演。我儿子就是他什么都不太会，但是他爱表演。最后来温习一下他必唱的歌单吧。一口能够让你醉几分，虽然你沉溺就让你伤神，哭一场是否真的可以擦亮眼睛，输给了寂寞的人，对待自己最残忍。眼睛背叛了你的心，别假装你还介意我的痛苦和生命，还介意我的眼泪，还介意我的憔悴，还骗我一切不愉快的只是个误会。我答应自己爱你的心却够不停，所有结局在这夜里都已成形，爱到了底，痛的是我的真心。别爱上我，我这种怪胎，像原始人活在新时代，外表叛逆但心不坏，不轻易懈怠，我相信永远都存在。三立娱乐新闻是不是该就 KTV 了？不倒。